人体重要的不老穴，药敷还可治感冒、止咳嗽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花生健康岛，很高兴认识大家。今天我们来讨论一下人体重要的不老穴，药敷还可治感冒、止咳嗽。如果你今天第一次来，这个视频号主要是讨论跟科学、跟健康相关的内容。那我们开始吧。在中医学中，人体有许多穴位被认为对健康有重要作用。其中一个被广泛提及的是足三里穴 ST36， 它被誉为长寿穴或不老穴。足三里穴位于小腿前外侧，髌骨下缘3寸，约4指宽，胫骨前棘旁开一横指。足三里穴的功效：一、增强免疫力。足三里穴常用于提高免疫力，增强体质。现代研究表明，针灸或按压足三里穴能促进白细胞和免疫球蛋白的生成，从而增强免疫功能。二、促进消化。足三里穴是胃经的重要穴位，常用于治疗胃肠道问题，如胃痛、消化不良、腹胀等。三、抗衰老。中医认为，长期按摩或针灸足三里穴有助于延年益寿，改善皮肤状态，减缓衰老过程。药敷足三里穴的作用：药敷是中医外治法的一种，通过将药物敷在穴位上，以达到治疗目的。药敷足三里穴常用于以下情况：一、治感冒。中药如姜、艾叶等具有温经散寒的作用，将这些药物研磨成泥，敷在足三里穴上，可以帮助驱寒解表，缓解感冒症状。二、止咳。某些中药如白芥子、麻黄等具有止咳平喘的作用，将其研磨成泥敷在足三里穴上，可以帮助缓解咳嗽、气喘等症状。使用方法：一、选择药物，根据需要选择合适的中药，如姜、艾叶、白芥子等。二、制备药泥，将选定的中药研磨成细粉，加入适量温水，调成糊状。三、敷贴，将药泥敷在足三里穴上，用纱布或医用胶布固定，保持一定时间，一般为30分钟到1小时。四、注意事项，使用药敷时应注意皮肤过敏反应，如出现红肿、瘙痒，应立即停止使用。医学依据：现代研究支持足三里穴对免疫功能、消化系统、抗衰老的积极作用。例如，免疫功能研究发现，针刺足三里穴能显著提高白细胞计数，增强机体免疫功能。一、消化系统，足三里穴对胃肠蠕动的调节作用已被多项研究证实。二、抗衰老，长期按摩足三里穴可改善微循环，促进新陈代谢，有助于延缓衰老。三、在中医理论和实践中都有一定的依据，通过针灸、按摩或药敷，确实可以发挥一定的保健和治疗作用。今天这期分享就到这里结束了，希望对你有帮助。欢迎留言你想听什么主题，如果你喜欢，欢迎分享给你喜欢的人，也欢迎关注花生健康岛订阅号，了解更多健康小知识。我们明天再见。